啊，咱大家人伫今仔即个时代，咱拢感觉咱的时代是真混乱的一个时代。虽然毋是干那咱即个时代，咱若咧读圣经伫即礼拜久的内面，虽然我相信有真侪人读圣经感觉真混乱。啊，有当时啊，北以色列，有当时搁南犹大国，有当时搁讲到阿兰，有当时搁讲到其他阿述帝国。啊，伫即个出出入入的内面，当时的世界到底发生甚物款的代志？那当然，伫这个国家拄到这个极困境的时，咱嘛看见上帝因带甲带领，上帝也好济济伊的罗卜，特别伫先知以利亚了后，续接以利沙，伫这个中间的咱行济济的信仰，互人对上帝继续维持这个要紧的愿望。当然，伫这个中间也看见上帝对遐个列国的王的刑罚。管家，予咱会当看见，伫遮个历代以来，遮绝绝王因所拄着的遮个情景。那当然，伫上帝管家的内面，上帝另外要予咱看见是上帝的恩典，甲上帝面怜悯到亚济。通过先知的作为，伫即礼拜咱所读的圣经的内面，咱就看见上帝通过先知以利沙所行的绝绝神迹，头一个帮咱送香。诶，负责人，后来伊家己阁得到一个布屋诶负责人甲伊帮衬，结果这布屋诶负责人伊个囝儿来死无，阁经过伊二三个祈祷，后来伊过活。伫圣经内面嘛有讲到，通过先知诶二十个大饼，互一百个人食到饱。所以伫这个中间，咱若上去看到新约耶稣行神迹诶故事，随上伫旧约已经就出现。所以咱会通伫这中间知影讲，伫耶稣的身上除了有王的角色以外，嘛有先知要紧的角色。耶稣来是要予咱知影讲，对旧约以来，上帝永远无离开咱，上帝的祝福一直通过这神迹，一直在对世间人讲话。犹过先知也行神迹，予先知下校中毒的这囡仔，过一摆得到医治嘛。行济济神迹，甚至予外邦阿兰王的军长乃曼来得到医治。所以咱会通看见伫极困境的时，那亲像遐当时的王无尊叹上帝的意思，总是上帝却伫另外一方面，通过济济只个先知行济济神迹，要予世间人知影上帝甲因三甲同在。所以因为伊丽莎甲只个百姓讲，上帝的确甲恁三甲地带，虽然恁常常背逆上帝。第二章记下关第六章的所在，先知伊丽莎甲当时的人安尼讲，讲唔免惊，因为甲咱地带比甲因地带佫较济，所以用安尼的话来咧安慰，甲鼓励当时才会受到外来攻击，唔管是对阿述帝国来，还是对北边的阿兰国来，拢对因来讲拢有一个真大的鼓励。那当然。经文讲到，即个上帝作为通过先知一直咧做，一直唤起伊的百姓，就爱尊主最大，用的确来挖靠上帝。总是另外一方面，伫这个王的带领，伫政治的方面，咱却看见当因拄到艰难的时，头一个是对北部来阿兰国的攻打，了后因所住的所在，佫拄到饥荒的时，王怎样面对上帝罗卜伊丽莎？头一个，因讲什么？王讲什么？王伫这个所在，甲伊丽莎讲，伫这个所在怪罪伊丽莎的所行甲所做，讲今仔日阮会拄到这个代志，就是因为你伊丽莎先知伫阮的中间讲遐参与，予国家拄到这个事。第二个，当时的王怪罪上帝，圣经内面讲看。这个在对耶和华，我啥事就搁听候耶和华。所以咱会当看见这两个比较，一方面咧，上帝一直作为予人看见神迹，总是另外一方面，伫王的带领内面，一直在讲起一项事，不断怪罪上帝咯，不断怪罪上帝。所以伫这个比较的内面，来到伫第七章的中间，有一个真要紧的关键。伊丽莎讲什么？恁就听耶和华的话。耶和华安尼讲，恁就听耶和华的话。
耶和华安尼讲，意思就讲上帝予因伫因个拄着饥荒，规个国家个经济衰退，爱开费济济钱，阁无法度得到食饱个时，上帝通过先知甲因讲，讲无要紧，恁着我靠上帝。无几日个了后，伫恁个中间，恁个经济要大富裕了后，恁个开费少少钱，就当得到饱足。总是当遮个话，阁一摆对因讲个时，伫第七章个第二节，一个军长因安尼讲。讲世事要花对天开窗啊，减话安尼嘛，意思讲无可能的代志。即个王甲军长讲，即个无可能的代志，佮上帝开天窗嘛无可能会发生。所以咱会通看见当时这种的气氛，就是讲，人到底有要听上帝话也无，人到底有要挖靠上帝也无，这是一个真大的差别。听上帝话佮无听上帝话。这么明显的比较在当时来出现，但当然当着拄着北以色列甲南犹大，在当时上面拄着亚述帝国的攻打，因到底是要结合阿兰国，还是要结合南部的埃及，还是北以色列甲南犹大家己联名？常常伫迄个所在找无章头，唔知影要挖靠自罪，干那一项因有共同的点，就是未去一趟找上帝。所以用人的方法底下走从出入，有当时就进攻伫阿述帝国，有当时就搁背叛，常常底下出出入入。那伫这个中间，上帝管辖当时这个王，所以上帝要召灭阿哈甲亚西伯，因所带领这个北以色列的国，然后要兴起亚哈伊的将军起来反叛，然后来执掌最王。圣经内面伫第九章内容下卷，第九章就是咱昨所读的圣经内面，阿哈王甲亚西伯受着上帝的刑罚，上帝佫通过伊的先知派人去甲亚哈这个将军讲，甲伊抹油，甲伊讲连讲你要做以色列的王，但这个代志要应验伫圣经内面，伫进前咱读内容上卷二十一章的所在。发生的代志，不过在下卷的所在，在日后这个代志要一一来应验。列王上卷二十一章的所在讲什么？讲亚西伯王后看见隔壁一个葡萄园那坡的园，看真喜欢，总是伊知影讨袂来，因为那是别人的土地，所以伊就借着叫两个人来做隔干净了后，来把这个。家主拿破开出世了后，得到这个园来正做王后的园。但国王敢有欠土地？无，总是无欠，伊偏偏都要爱这地，所以佫透过加干净来夺取这个所在。但伫这个时，上帝兴起这个亚哈的将军，交代伊家己头壳抹油，讲你要做伊这个王的了后，予伊有一个真要紧的使命。圣经内面讲甚物？讲你着打灭你的主人阿哈的家，予我通报应我的罗伯这个先知的血，以及耶和华种罗伯的血，就是伫亚西伯的手所做。上帝要予这个阿哈的家甲亚西伯的家，因为因老母国的人的血来得到刑罚。所以当耶和起来征战，要执行上帝交代伊的使命的时，但当然拄到北部甲南部，即、这个南犹大国甲北部以色列，拄啊，因是亲情联婚。咱伫读圣经时会看见讲，因个中间有婚姻个关系，所以因就联合起来，要来抵制即个亚哈。结果咱看圣经，亚哈个军队甲南北个联军拄到个是伫叨拄到？圣经讲，就是伫拿破个园个附近。结果头一个北以色列个王。约兰，当地战争的时候，头一个被人射死，伊死的所在伫什么所在？伫拿破的园。圣经内面就讲，伊就应验伫列王上卷二十一章十九节所讲的，总是真可惜。背罪人唔是阿哈，唔是亚西伯，死的人是什么人？是伊的囝。所以那亲像囝替死大人背罪，上帝刑罚到底伊的囝。当南犹大的王阿哈谢
伊受伤，后来走去到米格岛。米格岛是啥物所在？就是南北战争常常伫交战的一个山头。迄、那个所在伫后来伫启示录，名叫做哈米基多顿。意思是讲伫米格岛的山头。那这个所在就是伫当时战争上界兴盛的所在。结果南犹大王阿哈谢就死伫这个所在。上帝这项代志嘛应验，伫列王上卷21:23所讲的话。那当然后来，这代志办了后，耶和继续爱执行上帝的旨意，后来爱来毁灭这个阿哈王伊的主人一家。但等来到位的是伊的王后，这个阿哈王的王后亚瑟伯伫楼顶，但耶和甲顶头伫边啊，服侍人讲，什么人要我这边甲亚瑟伯甲扯落来？结果圣经讲，都有两三个太监将这个亚瑟伯为楼顶甲伊扯落去。四，圣经后来讲，当人去甲收尸的时候，讲甲剩头壳骨、头壳碗、剩手、手掌、剩甲剩脚，到底为什么？太人跌落去要捡尸，太剩只。事实上，迄段时间无人去甲收尸，到底要收尸的时候，伊的尸体已经去予遐野狗，大家拖拖去，干那剩头壳碗、甲伊的手骨、甲伊的脚。那伫这个内面嘛，验验伫圣经内面所讲的一切事。今仔日咱所睇圣经内容下卷第10章第10节讲，耶和华论亚阿哈的家所讲的。无一句拍加落去，上帝话无一句拍加落去，因为耶和华托伊的罗伯伊利亚所讲的话，拢有罪证。听来遐姊妹，上帝话拢照安尼证。唔知咱捌问上帝讲，上帝啊，你对我甲我的家，唔知有啥物话无？我的家，唔管是5年后、10年后。我的家到底会发生什么款的代志？上帝，你当大声跟我讲话。你对我的家讲的话，的确会成。你伫我身上讲的话嘛，的确会成，会当大声跟我讲也袂。那亲像咱拢得袂到答案，事实上上帝的答案嘛拢真清楚，因为上帝知影你是甚物人，上帝拣选咱，予咱成做伊的百姓。上帝嘛知影咱甚物人有到底有真正尊探上帝话也无。后来亚哈就照上帝话一尽招灭阿哈所有的囝，圣经内面讲至少70个以上，甲相关的遐亲情拢招灭。当咱读着圣经的时候，咱会感觉讲，遮个囝偌尼无辜，遮个亲人偌尼无辜，总是却爱承受遮尼大的刑罚。但一个我会说明，煞接耶和继续抬进所有拜巴力的人，消灭遐个巴力的坛，甲遐个雕像。那对政治上来讲，伊爱消灭遮个，免得因后来阁兴起。伫宗教上，伊爱除灭遮个拜偶像的人，通尊主最大。伫这个中间有插一段话，就是耶和有。修复用拿达，用拿达代表什么款的人？就是当时有一群的人，看见国家的宗教的衰退，王拜偶像无要尊主最大，所以这些人无法度伫当时的社会来过敬虔的生活，所以这些人就去到伫旷野的所在来过苦修的生活。哎，这款的代志，伫新约的时代冇出现。在初代教会了后，也有一群人走去到旷野过迄款的苦修的生活，就是看见当时的社会这么败坏，那亲像无救同款，所以袂当救别人，至少爱救家己，让家己会当活了好些。但伫这个内面，亲爱的姊妹，咱通过这个历史的内面，要想的一项代志是讲，上帝的百姓到底是用什么款的生活来回应上帝？咱用错误的信用甲行业言行举止，咱唔那是影响到伫咱家己，咱阁影响到伫咱规个家族。
上帝话这么清楚，刑法到底阿哈王一家，因为阿哈王娶外邦的女子，了后佫整个国家拢带入伫迄款的偶像的崇拜内面。那伫这个中间，咱看到这些事的时，虽然咱也逐摆读圣经，咱有人捌甲牧师讲，讲牧师，阮实在是无啥爱读旧约，因为旧约的上帝实在是太凶恶，旧约的上帝的刑罚太重，所以阮较爱读新约，因为新约上帝恩典满满，上帝拢赦免，所以阮无爱读旧约，因为旧约太严苛。所以亲爱的姊妹，当咱若拢活伫稳定的内面，人开始无爱听上帝的管教，人开始无爱听上帝的话，无爱读圣经有关这款的提醒，咱有可能到有一日，咱拄着灭亡的时，咱欠债过会问上帝讲，怎会安尼？所以当逐摆读圣经到这的时，牧师拢有一个张图，到底讲道要讲什么？可能今仔日讲了后，咱大家人的心内又搁开始作叮当，因为咱会好好观察咱家己的画面。咱有当时会甲上帝讲，甲牧师讲，讲牧师讲一挂较稳定、较有灵敏、较听堂、较舒服满满的，阮听了较欢喜，倒转去心内较快活。总是上帝的话，逐摆咱拄到的时拢各无相同，有时咱真喜乐，总是有当时上帝要甲咱讲。因为咱若无听上帝话，这款的刑罚有可能到伫咱的后一代。煞接咱要看，伫这个内面，耶和会当受上帝的拣选来执行上帝的使命，这是何等大的恩光！总是伫这内面，请咱注意来看，耶和华上帝对耶和一生内面的评价有两方面。耶和华讲，因为你行好。正我所看最好的，照我的心意款待阿哈的家，你的子孙要坐以色列的国位，历过世代。那咱读到这时，咱会感觉讲，哇，真好，上帝祝福满满。总是咱敢有问讲，太干那世代，太无十代，太无二十代，太干那世代。实际上，上帝祝福耶和，因为伊有执行。上帝所交代伊的来造灭，这个拜偶像的家，后来佫造灭这个巴力的庙，佮这个拜偶像的人。所以上帝和耶和的王朝总共偌久？对主前841年到752年，约略90年久。咱若去看以色列的历史，这个王朝是上介久的，上介久长的。意思讲，尊探上帝的道理，搁做这种的偶像的崇拜的造灭，安尼上帝祝福伊，和伊的王朝到伫伊的第四代总共90年久。伫以色列的历史内面，已经上界长的，安尼敢无真有福气？大概牧师拢真爱讲这句话，圣经若记到这就好啊。总是刷接29节到31节，咱今日所读的圣经讲。重视，但伊中文翻译做讲，只是，但是，重视。伫这个内面讲什么？重视，耶和无专心遵守来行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律法，无离开耶路波安的罪，就是伊所应许以色列人犯罪的，就是拜巴的伯特利甲但所有金的牛啊。意思是耶路波安所留下来，在北部设立一只金牛，南部设立一只金牛，让人未去到在耶路撒冷拜上帝时，至少拜那金牛就代表拜上帝。第二项，31节讲，总是啊，何无专心遵守来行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的律法，这个在讲什么？耶和执行上帝交代伊的工课，伊拢有完成。总是伊完成这个事件了后，倒转来反省的是，这个耶和是尊心尊探上帝为大，尊主最大，啊是伊心内只不过是讲，我把这个阿合我的主人的王朝给招灭了，我的政治地位都会当保障，
我的权力就会当持续，我会当执掌，换我来做王。耶稣可是偏私的，耶稣可是伊家己的利益的。所以伫这个所在，当然一方面，那亲像要爱家己的权威，总是一方面要搁安抚，要搁好只的百姓会当听伊的。所以，搁用宗教上上面解讲，无要紧。北部有一只牛，南部有一只牛，拢代表上帝。恁伫遐安心敬拜上帝都好。这款的代志，伫圣经内面特别提醒这些书。圣经讲，总是伊安尼做，表面上的一心，总是心内上帝看透伊的心所想的。当读到这时，咱来倒转来想。咱伫教会，咱甲上帝讲：上帝，我拢有准时做礼拜。上帝，我有参加青年团契，我有参加少年团契，我有参加妇女团契，我有参加济济事奉。上帝，你拢有看到我伫事奉，我真认真，我真拍拼。上帝，你应该会祝福我，嘛通过我的所做祝福我的后一代。总是伫这个内面，咱就爱斟酌来想讲，当咱安尼做了后。后壁有加一个重视啊无？但是，伫这内面有两方面，头一个方面，伫这咧讲到耶和华，一方面会当执行上帝的事，总是另外一方面，佫毋是安尼。这个代志是到底是上帝责任还是人的责任？咱有当时我咧读的是讲，上帝拣选的人太会往内走进去，上帝拣选的人太会走进去。就是上帝目睭看走去，还是人看家己看走去？问题到底是出在上帝，还是出在人？所以咱有当时会感觉讲，哎呀，上帝甲耶稣同款，耶稣拣选的学生，个人会出卖伊，安尼耶稣嘛不要看人，上帝佫较含慢，经这个。结果圣经内面伫这个所在要甲咱提起甚物？伫咱的社会充满这款的人。有当时，咱伫咱的民意代表内面，有当时看见伫电视中间，因在问政，伫问政的内面，你也看伊的公义正直，迄款的表情，迄款的真实，咱感觉哇，真敬佩。结果一日落来了，电视报讲伊伫外口扛人去模特哦，伊伫外口佫娶甚物人小姐，伫外口安怎？有当时，咱会感觉真错乱。这到底是什么原因？咱会当做真伫公务的顶面做甲真好，总是伫私底下咱的品行道德，咱真就是无关系。咱会可能甲上帝讲：上帝啊，我这方面做了真好，你都搞舒服倒啊！我私底下你莫管我。咱嘛可能会伫教会事奉内面，咱做了真好，私底下道德你莫甲我要求。咱的信仰敢会当安尼？可能上帝会祝福你，总是后壁佫加一个讲重视。那加这个重视了后，后壁会变甚物款？牧师顶天讲到时一直提醒，上帝的刑罚佮祝福差别伫底。讲上帝若要祝福你，要到第千代、万代有无？上帝若要刑罚你，要到第几代？圣经佮十条诫讲，刑罚到三四代。总是咱伫咱的生命内面，到底是咱的所行所做，要予咱的三四代得到幸福，还是咱望咱的后边三四代得到祝福以外，咱的前代还佫得到祝福？这个关键在伫咱的所行，在伫咱的所做，在伫咱的信仰，咱的入目到底是甚物？耶和华变两样的人，一方面对上帝交代。上面对家己真有交代，所以牧师伫教会内面常常爱提醒讲，咱咧侍奉上帝，咱一方面有对上帝的敬虔，总是伫咱的心内，咱的北边阁有一个偶像，南部嘛有一个偶像，这个是咱的上帝。咱会甲上帝讲，上帝啊，我敬拜你，我听受你，我旧的我的个人的利益，我的个人的私欲，上帝你会当卖处理未？让我继续。安尼行，人外口人拢唔知影我是甚物款的人，总是上帝知影咱的内心。所以牧师伫顶讲咱的小组资料内面，捌特别提醒，有真侪人安尼讲，讲牧师啊，我交代阮的囝吼，都爱挂十字架，安尼出去都袂出车祸。
无做了拜无要紧，至少你爱挂十字架，安尼你的心内有上帝。常常看见真侪挂十字架人，我问伊讲你基督徒无？伊讲唔是。我讲唔是你，为什么你挂基督挂十字架？伊讲真水。有当时拄着，甲伊问讲你基督徒无？是，又挂十字架。伊讲我是。我甲伊问讲你伫对礼拜？伊讲无呢。甲伊问讲你牧师啥物啊？唔知呢。诶，啊，这到底是什么原因？安尼，伊到底是信徒也毋是？伊的信仰到底是甚物款的信徒？另外一方面，这个耶稣伫伊的生活的内面，除了伊会当一方面代替上帝来行使这个公义甲正直，总是一方面竟然会当违背上帝。这个内面对咱有一个真大的提醒。那当然，这是个人的问题。牧师今仔日最后要强调的是，但伊安尼做，到底妨害什么人？我家己做，我会当妨害什么人？咱伫一般的中间常常会讲，我家己做，我家己担，有无？你真勇敢，你真有气力，讲我家己犯，我家己担就好，你敢担得起？那是照圣经讲，你犯的唔对，对阿合所犯的唔对，伊会惊而死。对亚瑟伯所犯的罪，伊家己死，佮害着后代人；佮对进前看亚罗波暗伊所犯的唔对，互后来的这个王嘛对伊安尼行。咱偌济人对咱的长辈去学习着话，遐个歹的习惯，到底咱今仔日咱了放袂开。有人讲我互遮个捆绑条咧，我拢无法度偷放。有人讲因为因顶一代都有迄款的问题。都是有小三的问题，所以一代有小三的问题，这真正常，因为这都遗传。伊老爸犯唔对，伊个囝嘛安尼，啊，这真正常。咱敢袂当去偷窥咱心内这款的束缚，互咱成做一个新的人，成做一个新的家族，甲受祝福的家族。咱常常爱想，有当时我拢会想讲，上帝，你生活我知影我对犯唔对，免得讲我若以后继续犯的，害到我的囝、我的孙。安尼到底要安怎？咱做代志，咱要去考虑到咱的囝、咱的孙也无。当然，我有听见真侪人讲，我家己都顾袂好啊，我阁顾到阮囝去。总是伫圣经内面，常常看见这些事的发生。所以，当时的社会这么混乱，为着什么？这些王无敬拜上帝，导致到外邦来侵犯，甲内部的分裂，这个拢是因为无听上帝的话，才产生。第二个。就是因为要听上帝话，把这个派继续遗传落去了后，后来予伊的子孙导致到这个灾难。那是耶稣今仔日的遵守，继续遵守上帝的话，兼在不是干那世代那点，兼在上帝要继续予伊延续落去。总是有时咱会感觉讲，人的命运就是安尼，永远无法度逃避。那是咱伫主的内面，那是继续活伫无离开咱的罪。咱嘛继续沉溺伫这个内面，安尼软也无菜事，所以伫即几日，咱放假的日，咱就倒转来想咱家己。咱若是有时间甲厝内人做伙出去佚佗，咱嘛有嘛有时间甲咱厝内人好好谈话，伫信仰的内面好好谈话。咱望咱的老落来才会好，会当继续成做后一代的祝福，千万唔通因为你。后来，予你的子子孙遭受这么大的刑罚，愿上帝赐予咱，予咱做伙来离开咱的罪，三更头来祈祷。主，阮的上帝，感谢你，搁一摆提醒阮，有时阮行一步，却退两步；有时阮淡薄行好，阮就想讲，阮家己有够勇敢，会当抵挡引诱。结果，阮跌落搁较深的深渊。主啊，阮的心，亲像阮伫昨日，阮减肥一公斤，阮今仔日就加食两公斤，因为阮感觉阮已经有减肥。主啊，伫阮的信仰内面，常常陷落伫即款的循环的内面。愿主叫醒阮，予阮的信仰伫你的面前，会当成做好的典范，继续伫即个百五周年庆祝的时。予后代看见这一代所行的好，因承受搁较济的祝福。我安尼感谢基督甲交托，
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阿门。